美国现代主义是一种独特的美国设计美学，形成于1925年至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。美国现代是诺曼贝尔格迪斯、唐纳德德斯基、亨利德莱福斯、保罗 T 弗兰克尔、威廉莱斯卡兹、雷蒙德洛伊、吉尔伯特罗德、艾丽尔沙里宁、华特道文提格、凯姆等人的作品，由设计师、建筑师和艺术家的先锋团队创作。韦伯和拉塞尔赖特。美国现代主义是一种独特的美国设计美学，形成于1925年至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。美国现代是诺曼贝尔格迪斯、唐纳德德斯基、亨利德莱福斯、保罗 T 弗兰克尔、威廉莱斯卡兹、雷蒙德洛伊、吉尔伯特罗德、艾丽尔沙里宁、华特道文提格、凯姆等人的作品，由设计师、建筑师和艺术家的先锋团队创作。韦伯和拉塞尔赖特。美国现代主义是一种独特的美国设计美学，形成于1925年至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。美国现代是诺曼贝尔格迪斯、唐纳德德斯基、亨利德莱福斯、保罗 T 弗兰克尔、威廉莱斯卡兹、雷蒙德洛伊、吉尔伯特罗德、艾丽尔沙里宁、华特道文提格、凯姆等人的作品，由设计师、建筑师和艺术家的先锋团队创作。韦伯和拉塞尔赖特。